乌克兰危机还在延宕，中国和巴西会同有关全球南方国家发起了乌克兰危机和平之友小组，旨在汇集更多致力于和平的声音。我们要坚持战场不外溢，战事不升级，各方不拱火三原则，推动局势尽快缓和。只有践行共同、综合、合作、可持续的安全观，才能走出加沙地带的人道主义形势持续恶化，黎巴嫩战火又起，相关各方间的冲突还在进一步升级。我们要推动尽快停火，停止杀戮，为全面、公正、持久解决巴勒斯坦问题不懈努力，或高水平金融安全。金砖国家汇聚了深厚的历史，国际力量对比正在深刻演变，但全球治理体系改革长期滞后。我们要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，坚持共商、共建、共享的全球治理观，以公平正义、开放包容为理念，引领全球治理改革，提升全球南方国家的代表性和发言权。Practices in building logistics hubs, localizing the industry. 金砖国家要发挥引领作用，深化财经合作，促进金融基础设施互联互通，维护高水平金融安全，做大做强新开发银行，推动国际金融体系更好反映世界经济格局变化，行之路。